你们好，我姓吴，我叫嘉欣，我从台湾来，然后我在这里学习英文。我的家庭是佛教，所以我从小跟我的家庭学习佛教的事情，然后当我来 Provo 的时候，看很多的人，他们去教会，他们看摩尔门经，所以我很想要知道，就是这个教会是什么，然后为什么你们来传教？对，所以很期待看到你们。